接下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西分区的东子镇的南面村啊，顺便在南面村顺便走个亲戚，顺便带大家看一下这个南面村的一个农村的一个原生态的一个农村景象。现在就在这个南面村的一个农村的一个村道上行驶。大家可以看到最近你看这美面啊，长得绿油油的。南面村啊基本上还没有走过，树木正在发芽，在路边这树挂秃秃的，有的还挂秃秃的，有的最近已经发芽了。大家看到这儿这些苹果树啊也正在开花。简单的形状，告别了养育我的故乡，父母送儿到村旁，拽住儿的手，泪水已成行，列车已离开了车站，汽笛声拉响大拼步伐，为了妻儿为了咱爹妈，再多的苦累全部吃得下，转眼秋叶黄，游子又想家，汗水和泪水终究没白洒，成功的喜悦奔向爹和妈，打工在外真的好想家，又是雪花飞，游子更想家，